公园踏萌兰好停车吗？早点去，8点啊，8点去。8点去的话，停在这个动物园的南门啊。多少度体温没问。昨天晚上反正是38度4、5、6吧啊。哎呀和妹妹熊，这个排坐啊，排坐。哈尼哥，你感受一下前头的这个手机这个架子啊，这个自拍杆，你自己感受一下。你如果站在这个后面看的话，欢迎花一样。哎呦，真好！妹妹熊肩并肩啊，排坐。欢迎马菲亚。对，妹妹熊现在基本上就是每天人都是这样啊。感谢 UJJ 月老红线，哎，牵上啊。给兄妹仨连上啊！感谢与你哥小心心3连击，感谢雪哥月老红线。精神挺好的，我就这一点是我很这个放心的啊。昨天烧38度5、4、5的时候还能嗷嗷叫呢啊！欢迎摩羯哥。哟，这是什么呀？欢迎如影随形。听见哭声了，我咋没听见呀？我申请，我想倒回去，我不说话，我想听一下，我怎么没听见呀？感谢如影随形66人气票，我听一下，我怎么没听见呀？我这个耳朵，我从开头开始放一下了啊。哦，听见了。大家别哭啊！你还是来到这儿了。这确实是哭得很伤心啊！我听这好像是说的是女士啊，好像是说的是女士。应该是女士啊，女士，啊。怎么说呢？大家这个如果去现场的话，还是要控制好情绪啊，这个尽量的控制好自己的情绪啊。咱们还是以猫猫为主啊，以猫猫为主。啊，这个是吧？啊，能控制好情绪啊。小玉现在是跟小宝贴到一起了啊，贴到一起了。
后面哭得太厉害，哭吐了，然后给抬出去了。哎呦，就是一定要控制好情绪啊，一定要控制好情绪啊！这个文明观猫啊，文明观猫还是一定要注意的啊。感谢鸭蛋儿，人气是连击。欢迎 Maggie。这不是说姐姐别哭了吗？啊，这是劝她说姐姐别哭了。那刚才哭的应该是一个女士啊。所以说呀，真的就是能理解心情啊，能理解心情，但是一定还是要控制好自己的情绪啊，尤其是在现场的话。那我说大家为什么早晨跟我弹幕就都是说这个事儿的呢？那还真是，啊，这个哭的还挺那啥的。小玉一直贴着小宝啊。两个小姐妹贴啊，刚才也是排坐啊，多好的小姐俩啊！可说呢，多好的姐妹花啊！咱们也是给小宝小玉送上祝福啊，给小宝小玉送上祝福。欢迎香气。送上满满的祝福啊，送上最美好的祝福啊！三小只的话，这个不管在哪儿啊，都要天天的这个开心啊，健康，雄生顺遂啊，也是期待这个早日的重逢啊。美美熊的画面呢，也是，哎呀，这还真的哭了挺久啊，这还，呀，是有人在哭啊，而且是哭得非常的伤心啊。
香气，早上好。看看下一波是什么啊？看看下一波是什么啊？哦，下一波应该是中间断开又接着录的啊。欢迎凉风嗖嗖，感谢抱抱萌兰真爱玫瑰，哎，鲜花送给我们妹妹熊啊。我们妹妹熊也是熊生顺遂，熊生灿烂啊。哎，没错，送上满满的祝福啊！送上满满的祝福，感谢如影随形，真爱玫瑰，哎，给我们小妹妹熊们送上鲜花啊！送上鲜花，我们的小公主啊，2只小公主，感谢哈尼格，真爱玫瑰，感谢哈尼格。哎，没错，不管在哪儿都是无价之宝，金枝玉叶啊！妹妹熊走肯定是都会不舍得啊，都会不舍得。你包括小木兰，啊。没错，欢迎肥猫哥，欢迎浅浅。那这还在哭呢啊，还在哭呢。欢迎松鼠的夏天。
欢迎百事哥。小宝啊，爬上架子了。欢迎云。哎，你有完没完？出去出去！没完没了了，你这。下一波视频可能是妹妹熊加餐的视频了啊，可能是妹妹熊加餐的视频了。咱们也是今天看了妹妹熊2小只这个肩并肩排排坐啊，非常的有爱，非常的有爱啊，又是一个完美的这个记录下来的有爱的瞬间，有爱的画面啊。欢迎小小。哎，当然也是珍贵的画面啊，当然了。欢迎去有风的地方晴空万里。哎，咱们最近也是这个每天基本上都会给大家咱们拍拍妹妹熊的画面。大家这样呢来不了现场的，咱们也是能在播播间儿啊。怎么说呢？陪着妹妹熊在北京动物园的这么最后的这个一段时间吧，然后也是每天呢送上我们的祝福啊。感谢四叶草心为你闪耀。现场的话，咱们一定是文明观猫啊，文明观猫。咱们还是要以猫猫为主啊。去有风的地方晴空万里，今天在现场是吧？啊，今天去看妹妹熊了啊。哇，这是拍了一下，你看现场，这个大家要去现场看的，你看一下这个情况啊，你就站在后排，你怎么看呀？啊，哈尼哥，能早点去吧。欢迎泡泡哥，早上好。加分啊，红哥周日在现场。啊，不舍肯定是会不舍啊，肯定是会不舍。啊，欢迎小白哥，早上好。小白哥早上好。
哈尼哥做好心理准备啊！周一去的话，应该比今天的人要更多一些。你做好心理准备啊！啊，你这要没有大长杆子的话，你基本上就是拍到的全都是手机的架子了啊。对，哈尼哥，这个你再不就早点来啊，再不然就是尽量避开周一。欢迎呆桃姐姐，欢迎萌兰的小竹叶儿，欢迎阿玲，早，大家早上好。这边来了，咱们已经在第 N 排了。欢迎哥们儿，这个特别壮观啊！这全是手机那个自拍杆举起来。发生了啥？发生了应该是就是8点多的时候，妹妹熊这块儿啊，应该是一个姐姐这个舍不得妹妹熊啊，舍不得妹妹熊，哭得非常的伤心。最后呢，说是好像都被救护车给抬走了吧，好像是啊。感谢哥们儿人气11连击，有点哆嗦了啊。啊，他在第2排。看看今天比那过生日还壮观，是比过生日还壮观。反正最近大家要来看妹妹熊的，早点来吧，早点来吧。这个在妹妹熊走之前，这个每天人都少不了啊，每天人都少不了。妹妹熊怎么了？9月下旬的话，妹妹熊要被送走了啊，要被送走这个参与繁育去了啊。哎呦我的天哪！我都站不稳了，我只想拍一张，我站不稳了。我当然不影响，打你吗？欢迎我。打你吗？而且大家这个去现场，如果不是8点就来妹妹熊这块的，刚才也是看了一下这个盛况啊，已经是超级多排的人了。你再不就是你去现场的话，你想看到妹妹熊，你拿个这个自拍杆，长点的自拍杆啊，你如果是自己光举着手机拍的话，而且你也去的晚的话，你基本上就是拍到的全都是自拍杆和这个相机了啊。给大家提的这个建议啊，因为要去现场看的话，你再不8点你就直接开门，就是赶紧往里冲，占个好位置，再不然你就是拿个这个长点的自拍杆啊，不然这个确实是啥也瞅不着。而且注意防护啊，戴好口罩，然后也记着这个别被这个挤倒啊，因为确实是看妹妹熊这块可挤了。啊，你这个妹妹熊一出来的时候，你的脑袋上嗖一下就出来了超级多的自拍杆啊，还有相机。是不是所以就注意安全啊！好吧，反正这块人特别多。哎，期待更美好的重逢啊！期待更美好的重逢啊！啊，你是不是缩小一点好一点呢？它那个玻璃太花了，它有的是对它老对到那什么上。期待更美好的重逢啊！小包点的，哎呀呵！不知道，我这刚过来这
想想多可爱呀，两小只啊，从小一直在一起。哎，稍微卡了一下是吧？在那个角度啊。我这样后端去吧，我举高一点，这儿不行，玻璃太糊了。再想的再小一点，看看能不能对上。脖子都酸了，一会儿这摊就进来了。看这第二锅。我挺难第一锅好看他了。哦哦。现场鱼说小玉应该是在找窝头，说窝头被乌鸦给叼了。啊？说窝头被乌鸦给叼走了。欢迎笑点低佳佳，努力的刺猬。乌鸦没拿走，那窝头哪儿去了啊？后来季奶爸出来把窝头拿走了。哦，知道了。你看咱妹妹熊的窝头没丢啊，窝头没丢就行啊。乌鸦这是不是还有一块儿？这乌鸦还躲，我说想看看那乌鸦，它还躲了。回去了。我说刚刚进回去了来看啊，原来是看窝头没吃着小鱼。啊，那是说季奶爸把窝头给拿回去了是吧？那就行了，放心了。啊，然后就是没有妹妹熊这边的画面了啊，没有妹妹熊这边的画面。